好，大家好，今天这个影片呢，跟大家分享怎么用最近很夯的 Google Gemini 这个 AI 工具来生成一些适合你这个手语教学上的一些图片哦。好，那我们就从介绍 Gemini 这个网站开始。第一个呢，就是先开启你惯用的浏览器哦，然后搜寻 Gemini Gemini。就会到 Google 的这个网站 Gemini Google， 点进去之后呢，好，那它第一个最强大的一个功能就是可以无中生有哦，你只要透过一些文字的描述叙述，它就可以帮你生成你想象中的各种天马行空的图片。那我们就随便打生成一张图片。一个人，手中拿着香蕉，站在桌子上，跟一群猴子打架。我看一下哦，好，站在餐桌上好了。那大概就等个几秒钟，它会帮你生成一张图。那 Gemini 它的好处就是说，生成的图，如果你不满意呢，你可以透过修改你原来的叙述哦，让它去生成一个新的图。好，它已经生成了，哇，一群猴子哦在打架，好，看起来效果不错。如果你觉得效果不错呢，可以在这边给它按一个打得好哦，给它一个系统一个回馈。如果觉得不满意啊，那你回来这边编辑你的提示词，那你可以再修改一下哦。比如说原来是一群猴子，拿着香蕉嘛，把它改成一串香蕉哦。好，那让它再生成一下。这个表情更夸张了哦。OK， 不错，一样给他一个回馈，打得很好。好，那你想要在这个搞怪一点的话，可以再更改哦，把照片中的猴子改成狮子啊、老虎啊、黑熊。哦，这个就比较夸张一点哦，那个狮子、老虎都跑出来了。没有，各种神奇的事情都会发生哦，所以这个就是基本上就看你文字的叙述要多么细哦，那它原则上都可以帮你生成适当的图片。好，那我们进入手语的部分，一样哦。那你手语的部分呢，有几个办法来做哦。如果你单纯要靠文字的叙述，要让它生成一个人比出手语的动作可以，但是它有一定的限制哦，因为这个可能生成手的这个图片啊，这个能力还是有一定的限制哦。例如我现在无中生有哦，生成一张新图片哦，先跟他讲清楚，不然他可能会跟你刚刚上一张图搞混在一起。一个年轻男子啊，穿着浅蓝色衬衫，双手比出赞，面带微笑，背景灰色摄影棚测光哦，这是一个做出一个很专业，好像在摄影棚拍出来的一个效果。哦，好 ，OK， 移除测光表，然后还要 zoom out， 秀出腰部以
以上。效果不错，对不对？那一样给他一个回馈，但是这个看起来是一个外国人哦，将照片中人物改成台湾人物的形象。那这个跟我想象中的台湾人物不太一样，但是它有生成一个国旗，很特别哦。好，那我最后再试一下哦，将照片中的人改成明星周杰伦。这时候就是测试 Google 的 Gemini 有没有把我们台湾的一些明星放在它的这个资料库里面，让它去使用。看看，我之前测试是没办法做得很像，你看还是几乎没什么变化，所以给他说有待加强不符合指令。那我之前的经验是，如果是生成外国人的效果会好一点。将照片中的人物改成美国总统奥巴马。好 ，OK， 没有错那可以正确生出一个奥巴马的图片而且还穿的这个衣服是我们这个有国旗的这个 logo 那接下来我来测试它能不能正确比出这个我想要它比出的一个手指的动作。将右手改成怎么样呢？拇指、食指伸直，左手改成拇指、食指、中指伸直。这时候就是要测试 Gemini 生成各种不同手指形状的能力。据我的了解，基本上 AI 在处理这个还是有很大的限制所以很可能没办法完全正确生成你要它给你的这个手指的形状。我来看看，你看就有怪怪的事情发生了。我本来是说希望它这个可以这个拇指、食指，那这边是竟然多了一根手指所以你可以给它反馈不符合指令。好，那我们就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就是既然如果你要凭空生成一个人比出你想要的这个手语的这个动作或是手指的形状， AI 基本上还是有一定的限制。那怎么做呢？最好的方法就是你给他一个真人比出手语的图片，然后让他来帮你做修改所以我就用我自己的图片我这几年来可能已经拍了好几千张的手语的这个图片那我就随便找一张咯。那例如这个手语好的这个图片，好，那你把它按这个新增档案选择你要修改的这个图之后，在下面这边可以打入你要它做的这个修改的这个指令是什么。例如第一个因为我这个是在这个白墙拍的所以后面会有这个倒影然后黑影这样子，那我就可以做什么动作呢？可以去把背影去除，或者说把背影换成不同的背景例如我们先把背景换掉，改成专业摄影棚前面给它加的清楚一点，背景改成专业摄影棚。好，那看看它处理的效果是怎么样。改完了这个效果不错效果很好。好，那这时候你从这张图或者说前面这几张图，你可以发现一个
现象哦。经由 Google Gemini 去修改后的图呢，它的这个右下角这边都会有一个星星的 sign 哦，星星的这个 logo 哦，这个它是 Gemini 本身的 logo 哦，所以你如果生成的图要拿到你的一些，例如简报上面，或者说放到讲义上面去使用呢，就会出现这个 logo。如果不希望有这个 logo 出现的话，那给各位一个这个建议哦，你就把背景改成全白就好了哦。所以我们就给它下另外一个指令，将背景改成全白色。这时候，这个 logo 就藏在里面，你看不太出来了哦。所以我们就等它这个再 run 一下，看一下它改的效果如何。OK 哦，所以效果很不错哦。所以这个某种程度上来讲，就等于是帮你在一个杂乱背景的一个照片哦，把背景去掉，相当于我们说去背的一个功能哦。所以你看这样子效果就很不错哦。你可以直接把它放到你的简报里面去做使用，那一样给它一个回馈，答得很好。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尽量来发挥 Gemini 的一个这个神奇的一个地方哦。怎么做呢？第一个哦，比如说现在是夏天，那穿这样看起来感觉很热哦。我的手语教材里面大部分的图片都是以前拍的哦，那时候刚好都是身上穿着这一件灰色毛衣。那我怎么修改它呢？就给它做下一个命令，将衣服改成白色短袖 T 恤。好，生成好了哦，看一下，不错不错哦。好，那到这边都还可以哦，手也没有变形，然后衣服也改成你想要的样子。那你如果觉得这个白色 T 恤感觉好像太随便了，你想要正式一点，那一样我们再给它一个命令，衣服改成浅蓝色衬衫。好，这时候就你看发生一个奇怪的事了，衣服有改了，但是背景也改了哦，所以可能命令要更明确一点哦。这个背景为全白色。好，改回来了。好，那到这边是第一个做法哦，就是你把一张原来的这个手语图哦，这个是本来的手语图哦，丢进去之后呢，你可以尝试换背景哦，或者说换成我们建议的，就是改成全白的背景。那衣服的颜色，如果你不喜欢，也可以去做调整，去做一些变化哦。那接下来这个对各位这个教手语的这个老师们最大的一个困扰，就是你可能不太想要用你自己本人的照片。那这时候怎么做呢？那 Gemini 也可以帮你做一件事情。那这时候很简单，我们一样给它下一个指令，照片改成卡风格哦。那记得哦，一样叫它背景要全白哦，不然等一下背景又帮你换掉了。好，那我们来看看它改出来的效果会是如何。好咯，不错不错，效果有出来啊。但是有没有发现因为这个我本人已经有点年纪了，那个他
Google 去认出来，也觉得这个是一个中年男子哦，所以这时候我们也可以发挥 AI 的功能哦。这时候呢，将人物改年轻一点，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个到底有没有办法帮我改年轻一点哦，例如头发这个变多一点啊，皱纹变少一点啊，或者说笑容多一点等等。所以原来的这个跟我是蛮像的，但是看起来就是一个这个中年大叔嘛哇，你看这个效果就很好了感觉回春了给他一个回馈，答得非常好所以这时候如果是你要做的这个放在简报里面当成你的手语教材例如你想要补充一个新的手语，但是课本上或是说教材上没有提过的词，你可以自己简单的拍一张手语图然后把手指的动作清楚的呈现。衣服啊、背景啊，其实你都可以不用管因为你可以丢到 Google Gemini 里面，让它帮你做修改所以这一张我觉得效果就不错了所以可以用这张图片可以来教这个学生们好的手语怎么比比起这个教育部的教材那个图都画得很丑了这个你可以发挥你的这个各种创意想象力让 Gemini 来帮你生成一张合适的手语图。好，那你如果觉得这张不错呢除了你可以给他按赞回馈以外，你也可以把这张图下载下来当成你这个教材上要用的图所以我们把它另存到我这个示范的这边它的打名预设前面都会有 Gemini Generate Image 然后你就改成你要的打名就好了例如这就是我生成的一个图，叫做好。OK， 那你就可以把它放在教材里面去使用了。好，那我们这边再补充另外一个这个不错的一个功能就是这种彩色卡通风格的图是比较适合放在讲义上简报上去呈现这个因为有颜色嘛，看起来比较吸引人。如果呢你是要放在印出来的讲义上那除非你去印成彩色，如果大部分我们都会印黑白所以不需要这么多这个颜色，那你可以给它另外一个指令，改成黑白颜色黑白描边素描风格那我们来看看效果如何。好，有，但是衣服还是白的那你没关系，我们一样再给他下一个指令。好吧，那就把衣服改回白色好了。衣服改成白色。那有时候不见得能够乖乖的听你的指令所以这时候就是我们再去修改我们的指令。所以如果是要印出来在讲义上使用的就建议各位这个下指令的时候都让衣服改成白色，那因为它会加上描边那放在讲义上刚好很适用就它可以看到黑边，然后衣服是白的，也比较不会造成视觉上的干扰，然后也能够清楚呈现出手指的形状。哇 OK 好，那这样子就是不错的一个效果。那一样给它一个赞，然后再把它存下来，这张就可以把它当成是讲义上要用的所以给它区隔一下讲义用的 OK， 所以你就可以透过这样生成这个从一张这个中年大叔把它生成一个卡通版图片这个是比较拟真，那你觉得想要那么真实，那你可以让它年轻一点、可爱一点、活泼一点，这边就看你怎么去下你的指令这样这个效果就不错。接下来去改成简洁的素描描边的风格的图片，
那记得刚刚我们有讲，衣服建议把它改成白色所以你印出来把它放在讲义里面就很适合而且我们背景也是白色，你也不用担心说会出现 Gemini 的这个 logo。 好，那接下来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要生成这种从手语的照片转成这种卡通风格或是素描风格的图片的时候，要注意一件事就是基本上这个 Gemini 或者说这种 AI 这些东西，它要辨识手指的能力还是有一定的限制，所以你的图片、你的照片原始的照片，手的部分一定要清楚呈现例如我等一下用这张图来试试看是不是的是这个是之前我拍的一张手语图是那虽然照片拍得很基础，但是从正面的角度看过去它可能会辨识错误。例如我们就把刚刚我们下的那些指令全部给它打进去，将衣服改成白色短袖的 T 恤，背景全白色，人物改年轻一点。好，我们先看怎么样看效果怎么样。现在这个指令主要是要测试这个 Google 的 Gemini 能不能正确辨识说我的手指的形状正确的手指形状应该是4根手指头是并拢放在下巴，然后拇指是收起来的这个形状。之前的经验是这种正面看过去好像只有1根手指头，它常常会辨识错误好，出来了，有没有发现它错了，对不对？它本来应该是这4根手指头都是并拢放在下巴这边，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它总是辨识成这样子那你想说那没关系，我是不是可以透过文字的描述让它来修改？我的经验是成功几率不大不然我们来试试看把手指改成食指伸直并拢放在下巴。好，先这样子看看有没有办法改成我之前已经试了好几次都没有办法因为原来的图因为它是正面拍过去的图片，看起来好像就是1根手指头在那里，所以它一直只有辨识出1根手指头。那我现在测试透过文字的叙述来修改它生成的图里面的手指，看看能不能正确生成。有没有？它还是没有办法生成，那这时候你要给它回馈有待加强不符合指令。那这时候怎么办呢？这时候变成说你要生成这个卡通版或素描版的手语图片之前，你自己原始的图片你不需要在所谓的专业摄影棚或是什么打光这种我说穿得很正式，但是你要注意拍摄的时候手指或者说你的那个角度要能够清楚的呈现几根手指的伸直或是弯曲要能够清楚呈现。所以呢，像这张是这个手语我需要能够清楚呈现的话，那你就要另外拍一张所以像我原来的这个图其实是特别还有这个打光穿衣服头发还稍微梳一下拍出来的这个图。那因为你不可能说每次要弄得那么麻烦，要重新打光重新穿一样的衣服，那这时候 AI 可以帮我们做的事就是把你一张随便拍的图，但是注意你的手的角度，我来上传一张
刚刚临时拍的哦，你看这个背景也是杂乱哦，那个灰暗啊哦，然后随便穿的 这个 T 恤而已哦。好，那我们就一样先给它下个指令，将衣服改成白色 T 恤，背景全白色哦。这张图拍的就是希望把这4根手指头清楚的呈现，然后这个拇指是凹进收进来的所以它电那个 Google 它就可以清楚的辨识到你这个手指原来的形状然后去生成一张适当的一个图所以这个指令就是把衣服给我变成白色，背景也变成全白色所以理论上可以把这个电灯的开关也去除掉。OK， 好，已经有生成了但是背景没有变，没关系，再试一次，背景为全白色，去除人物后方的椅子后面这边其实有一个椅子了所以试试看。好，那结果出来背景有去掉了，但是它可能没有辨识出这个是椅子，没关系，我们继续往下一个指令将人物改年轻一点我们永远都要变年轻一点，然后呢改成可爱卡通风格。不错不错，效果很好，就是本来这是一个这个中年大叔改成这个风格就很不错了，给他一个回馈。好，那我来试试看因为他拇指现在是有点伸直的，来试试看，将拇指收起。效果还是没有很好，没关系，他已经尽力了。有时候如果你发现 Gemini 生成的图一直没办法达到你想要的这个需求的话呢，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重新再来一遍就是先退出那个网站，然后再重新进来那我们就重复刚刚的指令，上传一张这个就是手指的这个形状呢拍得比较清楚的照片，虽然这个背景比较杂乱，也没有打光，然后人也是就是披头散发这样子但是我们就下指令让 Gemini 来帮我们修改这张图片。好，那就先把衣服改掉，将衣服改成白色短袖的 T 恤，背景改成白色，可爱卡通格。好，效果不错而且它就是通常你如果打这个什么卡通风格的话，它生成的人物会是蛮接近本人的形象那你想要再改变的话，就是可爱卡通风格。好，效果不错，给他一个回馈，打得很好。那一样可以把它存下来，让人物更年轻一点。
甚至呢，你也可以调整它的表情哦，带有微笑。哇，这个更好了哦，这个很好。那我要来取代原来的那个是。好，那我现在来恶搞了，改成哭泣流泪表情。哇，不错不错哦，所以各种这个，只要你想得到的，你都可以透过文字输入的指令，让 Gemini 来帮你生成你所想要的图啊。那这个是它基本的一个用途哦。好，那就是我们今天介绍哦，可以用 Gemini 哦，然后你自拍一张手语的图片，注意把角度手指的角度拍清楚。丢进去之后呢，你可以换衣服，换这个人哦，甚至你可以把男生变成女生。那重要的是，我可以把它转成卡通风格，然后你再把它转成黑白的素描秒变风格哦，适合在讲义上使用。这个是适合在简报上彩色呈现的时候使用。那我们今天的简单的教学就到这边，谢谢大家。